漂亮，漂亮，漂亮。这头指着鸡。那这个这也要漂亮了。妈妈，这个看。啊，这样。他们不走了，哦。你都不站好，你吸一口气，你要不然会晃的。吸口气是吧？翻身，站住，吸口气。你开始这个站住。是啊。我。老好。怎么解释这个？可爱，太可爱了。就这人是最厉害的。Wait.实际上我跟你讲啊，就是在我们北京啊，也有一些朋友就是北京太多了。嗯。
Лариса, смотри. Ты хоть смотри, скажи.这个是这里啊，这里就麻死，就是一个坑。